天又下了一场暴风雪，其实现在还在下。哎，让我来看看到底有多少水，太离谱了吧，太离谱了吧！这是什么啊？ 跟我的手一样。
如果不事先处理一下，在铲雪车之后才弄的话，就会变成像我对面的邻居这样，前面被筑起了一座资本主义的高墙，今年目测大概有80公分那么高吧。我猜他应该是之后会请人来清，不然是真的